得天时被迫卸掉厚重的装甲，露出双灵高达真面目。主天使驾驶者被逼出强大且残暴的第二人格以虐人取乐。那天主天使正在对敌人实施包抄战术的时候，却遭到了人格连专门捕捉高达的军团埋伏。他们先是射出了大量的捕捉网，对这个因为受到干扰而停滞的主天使进行围捕。当和他一样的超级冰桃子接近他时，主天使的驾驶者因为受到脑电波的干扰更加头疼，最后直接晕了过去，成功被他们的小队所捕捉。他们把主天使放到了运输船的仓库里。 准备抓回去进行研究，还没等他们把人给带回去，一发威力巨大的加农炮便射了过来。原来是重装战士德天使感到了现场，德天使检测到运输船里竟然有主天使的信号，因而特别愤怒。堂堂高达竟然被这么一群喽啰抓了！就在他想要一枪崩了这个没用的队友时，超级冰桃子冲上来阻止了他。他可不愿意好不容易抓来的高达就这么被摧毁了。德天使对其进行猛烈的反击，可却发现这机体的速度非同寻常的快，仅一瞬间便绕到了德天使后方进行超近 距离的打击，哪怕他开启了护盾，也不能够阻挡。德天使怒火中烧，一炮下去便带走了桃子的一条腿。敌方指挥官洛夫见情况不妙，便带着士兵们前来支援，打算要把这大家伙也一起给他抓走。而被抓走的主天使驾驶员阿雷路亚也因远离干扰而醒了过来，并且唤醒了恶魔般的第二人格。他突然启动了主天使， 轻轻松松破坏掉了所有的捆绑设施，随后便从舰船的内部开始破坏。没一会功夫，便让其彻底焚毁。收到消息的指挥官洛夫很是气愤，下定决心一定要抓住眼前的德天使以补偿损失。德天使看到增援部队的到来，立马便开炮进行打击，可敌人却利用了他开炮的延迟，轻而易举地躲掉了攻击。随后迅速接近德天使，开始释放抓钩对德天使进行捆绑抓捕。当他被捆得无法动弹之时，为了保险起见，又射出大量的胶水到他身上，彻底地冻住 德天使的每一个关节，可德天使的驾驶员是非常聪明的，立马就扭转枪口要射掉其中一个士兵。可桃子发现了他的目的，在他开枪之前便把枪打掉了，正准备调用身后的四门炮，却又被识破，迅速的给死死固定住了。于是他又开足马力，一个人拖着六架机体强行跑路。桃子接到命令，立马决定要先把他的头给卸下来。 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德天使决定不再忍了。他开始卸掉身上厚重的盔甲，束缚着他的绳子也被一一震断。很快，他便露出了像电线一样功能的红色秀发，展现出了隐藏在德天使之内的真身双灵高达。他拾取卸下来的火炮，决心要灭了他们全家。 聪明的指挥官洛夫见情况不对劲，立马便下令撤退，终止这次的作战计划。可他却并不开心，因为双灵高达本是应该作为杀手锏而存在的，现在却这么早就被敌人给知道了。就在他们撤退的时候，竟然碰到了刚从运输船里逃出来的主天使。此时的驾驶者已经变成了恶魔般的第二人格，也不再受到脑电波的干扰。桃子上去进行迎战，可却发现自己的每一次走位都会被精准预测，只因他们都是强化人，采用的战斗系统都是一样的。剑行是不妙， 一名中尉挺身而出，他径直冲向主天使高达，阻止了他对桃子的攻击。随后便让指挥官以及桃子逃离现场，保存力量，自己这条命便不要了。第二人格开始展现出邪恶的特性，他不打算迅速干掉他，而是决定要慢慢的折磨这名士兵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做残忍。